的在风中摇曳。雷雨就是要雷你穿上防弹内衣。雷雨有一边怀忽远忽近飘忽不定，在等待爱情默念。雷雨心境被覆盖一般，大床睡一般，梦里寻找纯真的爱情。天长地久，心里空一半，总得有个伴。虔诚祈祷真心人出现，不会太久。牙膏用一半，饭菜剩一半，心里关机面对面无法通电交流。时间过一半，生命少一半，雷雨姿态，我到底要撑多久？Mike, welcome to Town Polo Club. 如果你不介意，咱们说中文吧。啊，那太好了，麦克先生，欢迎你，欢迎你到唐人马球俱乐部来。您提出来的方案呢，我们广告部这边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。不知道您还对我们有什么具体的要求吗？我今天来的目的主要就是想知道。